近日，广西北海一男子邓某酒后想吃螃蟹，一路尾随一名海鲜商贩，抢走他车上的5.5公斤花蟹。邓某语出恐吓，说附近有自己的兄弟，抢走了装满花蟹的网袋后快速离开。当晚，他将抢来的螃蟹和不知情的家人分享食用。目前，邓某因为涉嫌抢劫罪已被警方刑事拘留。